昨天晚上来到了柴窝铺这个地方，辣子鸡啊很出名啊。昨天吃了一份啊，但是味道我感觉非常的普通。这个地方呢风很大，天气啊非常的恶劣啊。昨天睡了这里啊，睡得不是特别的好。今天呢继续前往吐鲁番150公里啊。昨天晚上要是能露营在这里面该有多好啊，可以挡风避雨的。这个地方好久没有人居住了，瞧，退出来，嘿嘿，这个小洞里面拍进去的。货车太多了。中午的话吃一份拌面吧，看一下这边有没有，应该是有的。在新疆除了拌面啊、烤肉啊、烤包子啊，还有手抓饭啊，其他没什么东西能吃了。为什么老说我吃拌面？当地人也是天天吃拌面，选一家吧。都是辣子鸡店，这里吃一份拌面。老板来份拌面。小菜。过油肉。过油肉。有钱人过的日子，我们没钱有钱，还想着从哪挣点钱来了，不挣钱，今天日子没法过了。可以天天就想睡觉。对，所以今天你不想。中午就是一份过油肉，这个分量真多，因为这里货车师傅比较多，所以这个分量比城市的多一些。我也开吃了，吃饱饭了才有力气骑自行车呀，对吧？先给它拌一下。第一口，嘿嘿，每天吃的第一口就是最好吃。吃饱饭了，买了2瓶的水。今天这个货车有点多，要注意安全，风有点大。这是一个没有树、没有草的茫茫大戈壁上面。来来往往的货车非常多，也没有居民的，因为这里啊严重缺水啊。每年这里啊沙尘啊、大风天气啊家常便饭呀。好在今天一路是不是逆风？在新疆最不缺的就是土地了，准确来说是这种荒凉的戈壁地吧。
因为在这里不太适合人类的居住，没有水，加上了戈壁上没有太多的人类可用的资源。你说有煤炭吧，有金矿吧，有各种人类可以有利用的，那也可以用。但问题绝大多数地方只有太阳能，或者说是风能。但问题在新疆建风能啊、太阳能啊这些电啊，需要往内地运，那就比较的麻烦。这边的风太大了，对面就是柴窝铺湖湿地公园。这么多的货车。这边常年风那么大，今天被这个风给吹傻了。要是冬天来这里的话，吹着风更冷。现在还没有那么冷的时候，除了戈壁还是戈壁，草树都不长的。马路上货车有点多，加上这个风啊太大了，头都被吹得疼死了。本来想在这里躲一下风的，但是这里风还要大。前往吐鲁番的路啊，前面好像过不去了，但是自行车应该能过的，大货车应该全部上高速了。这边比较繁华，主要就是因为前面有一个高速路出入口，提供货车师傅修车、吃饭休息的。以前这里也没有一户人家，有了高速才有了这边的繁荣。这个风已经把这个大树给吹歪了。下午的7点半了，来到了达柏城镇我打算继续往前面走这里晚上没有地方露营有卖苹果的。哎呀，稍微看一下，这车辆太重了。看一下当地苹果怎么卖的8块钱。袋子，搞点苹果吃一下。这个小苹果，这一样的吗？一样。哦，这个哪个碟小的碟，大的碟？都差不多，甜跟大甜。大的碟点。10块钱买了1公斤的苹果，挺甜的这个。刚刚问了卖苹果的老板。他们说往前面走好像没有吃饭的，大不了就自己做饭嘛，反正带了菜、包菜、玉米。晚霞了，这里看到一个可以露营的地方，离达柏城镇1公里多一点。要不然晚上去吃点东西，然后再回到这个地方露营。
外面风太大了，天黑了骑自行车有点危险。就这里吧，天马上就黑了。这里看一下有什么吃的，卖水果了。这里有烧烤之类的。刚刚我来的时候就路过这里过，但是人怎么那么少啊？烤肉，这里烟雾环绕的，就吃点这个烧烤吧，然后晚上喝点。这里风太大了，而且这里吃的人真多，晚上吃点烧烤。嘿嘿，这个烤鱼，小块小块的啊。等一下搞点烤肉吃一下。金针菇啊，金针菇来2串。这个金针菇，哎，不是这个韭菜，好大串的，先少来点，吃了再点，要不然一次性烤这么多，冷了就不好吃。哎呀，这个新鲜的羊肉，搞点这个烤肉吃一下。这里有烤肉，烤羊排，烤面筋，烤蘑菇，烤辣椒，啥都有。这个羊排来一串，这个羊排好久没吃了。这个羊排是多少钱的？这个羊排是10块钱一串，来一串，然后烤假腰子，然后这个小串的是多少钱的？这个3块3块吧，这个给我来。那个3块的。这个3块。啊，这个别人的，这个3块别人的。烤3块。来，今天你看这里3片烤肉的，来羊皮旁边烤肉嘞，正宗羊家肠嘞，来，往这来哟。来呀子。一把盐啊，烧烤就有味了。哦，好了，嘿嘿嘿，大胡子，新疆。这个羊肉串新鲜的，3块钱一串，很便宜啊。这个应该是烤腰子吧，这个应该是牛肚啊。这个牛肚很新鲜，尝一下这个烤鱼，看起来挺嫩的。这鱼挺嫩的，味道还挺不错。它拍下来它有几节，不好的洗掉。先吃一份这个羊排。这羊排好吃，烤的外酥里嫩啊，这肉很多啊，都是肉。这羊排可以，哎呀。晚上天气气温骤降，有点冷啊。现在去露营，这里货车真多。这里没有人的，就这里这停车。哎呀，这里有一条土路啊。往这边走，看一下能不能搭个帐篷，有没有信号。如果这里不能搭的话，只能去那个公园，去那边搭了。
这旁边就是玉米地啊，可以挡一下风，因为这里有树，比那边挨近了许多。就这里晚上将就着搭个帐篷吧。这边骑自行车啊不太适合，因为车辆多，不太安全。再加上这里啊没什么东西可以看的。到吐鲁番那边就比较有新意了，可看的东西多了。帐篷终于搭好了，今天骑了一天的戈壁滩啊，太荒凉了，而且在这种戈壁滩上面，真的是没什么东西可以看的，马路上就是货车比较多，希望明天往这边走货车能够少一些吧。这个地方叫达百城镇，还行，有吃饭的，明天往回骑一个1.5公里左右去吃个饭，然后继续往吐鲁番那个方向走，好像还有110还是100公里左右啊，差不多还得2、3天。进帐篷了，休息了，累了一天了。今天这个风特别大，这里啊属于乌鲁木齐的这边的一个风口啊，常年都是这样子，马路旁边都是大的风扇发电的。10块钱买了一袋的苹果，这里将近有1公斤多啊，挺便宜的啊。还有我刚刚尝了一个，还挺甜的。这个苹果就是种在旁边的，好硬啊！这苹果水分还是很多啊。现在晚上的气温大概是5、6度的样子，外面还是挺冷的，但是睡袋里面非常暖和。刚刚躺在睡袋里面，温度马上就升温了，睡袋还是挺保暖的。最近好多朋友问这个买睡袋该怎么选啊？其实很简单，每个睡袋里面都有一个温标，有一个叫舒适温标，还有一个叫极限温标。其实极限温标不用去管它，就你看舒适温标是多少。比如说你所在的地方周围的环境啊，晚上最冷的时候是-10度的话，你就买一个-15度的舒适温标的睡袋。这个材质呢，睡袋有分很多种，鸭绒的、鹅绒的。一般来说，鹅绒的稍微好一些吧，轻便一些，保暖一些。但是价格的话，也相对稍微贵一些吧。我这个应该就是鹅绒的吧。这个睡袋呢是-5度的，但是我感觉在-5度的环境下，还是比较冷的，需要穿着衣服啊才能扛过-5度。所以说，大家买睡袋的话，比如说你是周围环境10度，最冷的时候，我说的最冷的时候晚上。那你就买一个15度的、20度的，我觉得都是可行的。但是如果你实在是比较冷的话，就穿着衣服睡，穿着裤子。我记得去年在甘肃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因为我那个睡袋也是扛不过嘛，在零下20度左右的山上面啊，也是穿着保暖裤子啊。我还记得了，贴了奶宝宝才扛过了这个炎炎的冬日啊。其实在户外买一个好的睡袋其实很关键的。我过几天12月份以后啊，我就要买一个新的睡袋，这个睡袋只能扛过零下0度吧，差不多。超过0度就觉得冷，到时候再换吧。在路上必须要有一个好的睡袋啊，才能
让我的骑行生活啊，在野外更加的安全和舒适。好了，今天就做到这里吧。记住了，买睡袋看舒适目标就行了。我们明天再见吧，晚安。